看他什么天赋啊！扎一刀，再扎一刀，A两刀，平 A 一下，再 A 一下，扎一刀 A 两刀，流血他居然不打了，不打挺好。 扎一刀 ，A 两刀，平 A 一下 ，A 不打了，中，扎两刀 Q 一下，扎两刀套点也死了。不好意思啊。 来人了，走位，跑的有点快呀，这。 猴哥给我杀，漂亮！猴哥，我杀一刀 ，A 两刀打不了 ，A 两下，平 A 一下 A 加刀下 A 两刀，吸外圈摸。 谁给你的勇气？出门直接拉我！扎一刀，再扎一刀，再扎一刀。 扎一刀，扎一刀，扎一刀，插个眼儿的。你说你我都六了，你跟我在这装啥呀？这。 你有啥好装的？你这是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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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这把又得水银海呀！哇，扎一刀！杀！哦，差不多了，可以打了。一下扎一刀 ，A 两下 ，A 接 W，A 两刀 ，Q 一下扎两刀接大招。 扎一刀，再扎一刀，中，扎一刀 ，A 两刀，平 A 一 ，A 接扎接 A 两刀，中 ，A 一刀接平 A 吸。 我已经有点无敌了。打不了 A 两刀，扎一刀 A 两下，平 A 平 A。 扎一刀 ，A 两刀，扎一刀中 ，A 两刀击，外圈刮 W。 那小兵为什么没过来呀？刚才是八个了吧？哎，我拉的那个小兵他没过来，不拆了，我们看看蓝有没有。 给大招 ，A 接扎一刀 ，A 一刀 ，E 一下平 A， 扎一下，大没大到，中，不行，这不能打啊 ，A 接扎 ，A 两刀 ，W A 两下接平 A， 回来 ，C。 外圈光，再见。来个海妖，出个水银海。 带个攻速，来把长剑。
场馆帮忙把刷屏的封一封。管理一下，看看红 buff 有没有啊？我估计差不多。瞅一眼啊，没有。干哈呢？扎两刀点烟，冲一下，扎两刀接平 A 死了。扎一刀 A 两下，平 A 平 A 闪现吸，一 W Q A 接大招吸，给我掏死了。我要刚才能把泰坦吸上来，我就死不了。我吸完泰坦，泰坦老幼了。螳螂这英雄确实挺烦人的，挺恶心人。穿过去啊，这咋不穿呢？这 ADC 是真是弟弟呀、啊！给我勾来！我往里勾，锤石，你不暗影倒的吗？我勾。接杀，哎，两下接大招，吸 Q W E A 接大招，斩了，但是给我下当上路不杀了吧，我们主要是杀下半段的人。可以打，我马上到。W A 两下 ，Q 一下 A 两刀，致命减炎，接个招，吸。这不能立刻放大啊，太膈应人了。还得等两秒。啥呢？那不能立刻放大，这英雄，他得等两秒才能放。哎，有点难。哇塞！下路带波线儿，
谁嘎的 like？ 大同的嘎的 like 了，没人管，我可拆了啊！大过来中，扎两刀扣一下，扎两刀一下接平 A， 吸一 W 溜接大招 A 接扎接 A 两刀平 A，W 溜闪现，这边闪现闪的确实挺傻，我应该 W 溜走接个扎，你知道吗？接个 Q 闪，给螳螂也吓坏了。走过来 A 接 W 掏两刀 Q 一下 A 两下平 A 吸 Q 一下接大招 A 接掏一下把白甲除了，大虫子挺厉害的，25层美甲窃魂卷，你看看就人家家啊，即使就是劣势局也不会说他妈的一点用也没有，你知道吧？除了那落手，那我对线的嘛。拦我药没用，哎呦啊，勾引我，哎呀，不过这螳螂确实不好杀的，大虫子，大虫子应该够呛了。哇，捡灯笼，捡不着吧？那全是兵。这边一打四有问题吗？没有防御塔应该没问题。
问题，那泰坦控制太多了，他们家后排也不是没有虚区，你知道吗？哎呀！打不了 A 两刀，扎一下 A 两刀，平 A 接大招 A， 再 A 接扎接吸，拉回来 A 接 W 外圈刮接大招吸，闪现扣一下，一接 W 接大招 A 接扎接 A 两下接 W 接 A 接点烟接吸，一 W A 接 Q 接平 A 接大招接吸，开个盾勾走。这英雄吧，这个思路对了。MVP 搭虫子。